大家好，这个上次我们讲了这个写生的方法与这个笔墨转换以及法度的认识。今天我们讲这个竖的写生方法啊，以及这个法度的应用关系啊。我找了一张图片啊，根据这张图片，这个咱们看一下，这是一棵树啊，这个树的重点这一块是主要的表现地方啊，还有这些结疤，这些地方也是重点啊，所以我们在写生的时候先突出重点啊，然后它的树皮结构通过这个我们用法度的关系啊，法度的应用去重新组合的啊，先画重点，先画这一块。画树一般是多用枯笔啊，因为枯笔更好的这个表达它的这个结构特点。注意线条的顿挫。这个线条的这个树的两边，这边相对这个直一点，但是对面这个边就要变化了，和对面这个线就不能一样了。稍微加点这个穿插结构。这是第一个枝干啊，就是这一部分。那接下来可以把这个枝干下面的这条枝干画出来。这个用线注意这个后线，这个不压前线啊，就前面这条线画了以后，再画后面的这穿插或者线都要离开这个，和这个前面这条线保持一点距离啊，不要压前面的线。所以结疤做一下，一定要留够一定的白在里面。这里面就有个疏密变化啊，这边空，这里密的地方。这上面是这个主干，这个疤也是一个很有特点的地方啊，你把这个疤画出来。
发就是一个洞，这个洞是这个树枝在这断了以后，留下的一个疤痕，这地方应该是以前是一个树杈，但是它断了。这个结疤附近的这个树皮皱褶要多画一点，因为这个地方是重点。下面在画这个树皮结构的时候要注意这个树皮的造型，这一块定了以后，那和它相应的这个树皮结构应该是，如果前面的线是个横线，那下一笔穿插做结构，就要和它相对应的线，就变成竖线穿插。接下来还是横向，就是横向结构的线旁边一定是竖向结构和它相呼应。这个线是竖向结构，那它旁边的结构就是横向结构，这是对比。注意不要压前面的线，前面线稍微圆一点。这个树皮结构的形状，你可以这个变化多一点，什么圆形啊、小方形、长条形、不规则形状都可以，取下来。变化越多，树皮的结构变化越多，这个树就感觉越丰富。这里面就有这个线的疏密，密和疏的对比，这个关系就强调出来了，并突出的都是重点，省去的都是一般的东西，加点主观，画个叉啊，出个小枝啊，主观意识加进去。那这个树发叉的地方一定要强化一下，加点穿插在里面，就让这个树杈长在这个树上。稍微加点穿插。注意留白，注意线的疏密。这前半这个在前面这几根树杈已经画了，咱现在画后面的树杈，跟前面画的是一样，注意这个线条的节奏，注意穿插。那这个地方也是树杈发杈的地方，凡是发杈的地方都要这个多加一点线，多加一点穿插线。和前面的线一定要留出来这个
间隙，不要压到前面的线。这有个树杈，让这个地方可以省略不画，虚过去，但是重点要刻好。稍微加点顺差。像这些地方，你加个黑点，它就是一个靶，像这地方都可以，加一点，就变成一个小的树靶。也是，这地方也可以做一个树靶。这些地方，刚好把它改成小树靶，这样显得就更生动了。接着往上画啊。注意用线的这个松动写意性啊，线要活，即便是穿插也要有写的感觉啊，书法用笔写的感觉。这个小树杈。这个客观和主观的结合，这个点。这条线这么长，有点平，缺少点变化。在上面可以打几个点。这几个点一打是一条线，
就不平了，像这些地方都可以打上几个点。第一是破平，第二也增加了这个树的这个苍老、沧桑感、斑驳感，可以加一点。加点主观穿插一下。加点主观在里面，这个树感觉会更加的丰富。那这个主观意识的融入，就可以让那个在法度中这个更有强烈的变化。比如说我要在这块加密，把树枝加密。这就是这个聚散关系的这个疏密对比，大疏与大密，这疏可跑马，密不透风，这地方很密啊。像这样的树状结构，在很多树里面都会有这种现象，密的地方很密，就像一个鸟窝一样。这就是后期这个主观意识的加入。那如果我这边再呼应一条，就这团密，这边疏，但是这地方你看对角有点平等，构图里面，如果在这儿出一条枝干的话，既打破了这个平等的三角形，又和上面形成了一个疏密对比的呼应。在这儿加一个小干出来，加几个小枝在里面。咱们再看这个三角和这个三角就已经不平衡了因为它有它以后就破掉了。那这棵树的这个写生方法，就直接融入了这个主观意识的这个感觉强化了疏密变化另外对这个树皮的结构进行了整理聚散疏和密，密和疏的这个白和黑的关系经过处理以后，这块的感觉就通过了艺术加工，经过提炼以后，就不是这种树皮的这个原生状态比这种原生状态更合理、更合法、更具树的这个特点好，这个示范就到这儿。